选择今天到这里来参观，也就是纪念习总书记这个到这里来一周年，所以我们今天来呢，自然而然的又想到了当时的场景，应该还是很感慨的。我觉得今天来的很有意义。宣誓的时候眼睛有点湿润，尽管我已经退休了，还是一个党员，应该说履行党员义务是不会退休的。这是我第二次来，然后这一次跟着同学们一起过来的话，就相当于是一次学习，带着一种学习的心态。我讲这么多，是希望大家认识一个真实的我党的发展历史，并且通过这一段历史的了解，真正能在灵魂上造成触动。至少从眼神上，我感受到他们会更加的坚定和振奋。看视频，上澎湃。